大家平安，欢迎收听3月初6的迦南之声。我是尤伯牧师。今天要分享的是仇恨与贪婪引人进入死亡。我们要读以斯帖记第3章1到15节。先来读今天 RPG 的金句：正直人的口是生命的泉源，邪恶人的话常逆残暴。憎恨引起争端，爱能遮盖一切过错。箴言10章11到12节。近年来，全球各地都发生了许多因为种族、宗教或者是政治因素引发的纷争和暴力事件。然而，这些事件往往源于人对于不同族裔、信仰或者是政见的仇恨或是憎恨，进而引发了争端和暴力的冲突。例如，在美国，黑人社区长期他们会受到种族的歧视和不公的对待，因此就会引发大量的社会矛盾和争议。然而，我们看到有一些社区和个人，他们能够以包容和爱心的态度来对待不同族裔和信仰的人们，并且我们看到他们积极推动种族的和谐，取得了很好的效果。例如呢，在加拿大多伦多市就有一个由不同族群组成的社区领袖委员会，他们通过举办跨文化交流活动，推动不同族裔之间的互动和了解，因此有效来降低了这个种族矛盾和纷争的发生。然而，这一些的故事告诉我们，憎恨只会让事情变得更加复杂和恶劣。然而，以爱和包容的态度去对待不同的族群，才能够创造出一个更加和谐、更加美好的社会。今天我们看到第3章的经文，可以看到一个令人不安的历史事件。哈曼因为末底改不向他跪拜，心中产生愤怒，因而计划要消灭犹太人，不只是消灭一个，包括整个犹太民族，在波斯王国里面的。哈曼的计谋显示出人性中的仇恨与贪婪。这个事件发生在古代，但我们今天仍然可以从中汲取教训，来警惕人性中的仇恨和暴力。以斯帖第3章的重点，我们来从哈曼的计划。他是不满犹太人在波斯社会的地位，因此计划消灭犹太人，包括整个犹太民族。他的动机刚才已经提到说，出于仇恨源于这个仇恨是源于个人利益和族群的历史。我们之前有谈到，他是亚甲族，就是亚玛力人还有我们看末底改，他的祖先就是可以追溯到扫罗王这个在以前的历史是对立的，所以他认为通过消灭犹太人可以获得更多的财富和权利。从法令的颁布，我们看到哈曼劝说下，波斯王颁布了法令，规定什么？在特定的日期内，全国所有的犹太人都要被杀害。
甚至呢，当苏珊城进入慌乱的状态的时候，王和哈曼他们在做什么？他们就正对着坐着来相对饮酒。从这里我们看到，因为人的仇恨，导致看人的性命在他们眼中如草芥一般毫无价值。哈曼的可怕在于，他在王面前指控犹太人的时候，他并没有提及末底改和他的私人恩怨，就连犹太人的名字也没有提出。国王的反应也很有趣，非但没有反对，也没有问会被消灭的这一族群是哪一族。可见哈曼的捐赠和提出的好处对国王颇有影响力和吸引力。哈曼的仇恨源自自己的贪婪和虚荣。他答应说要捐献1万他连得其实他背后有盘算，我如果把这些犹太人都灭绝财产就归于他嘛，他们可以去抢所以他希望能够掌握更多的权力跟财富，并希望成为国王的左右手。因此他计划灭绝犹太人是为了达成个人的目的，并且完全不顾及别人的生死，特别是那么大的族群的生死。哈曼的仇恨和贪婪是使人趋近死亡的因素。我们看到这里就是要把这些犹太人都灭绝，所以威胁到他们的性命，其实也威胁到整个波斯帝国的安全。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仇恨和贪婪的结果往往是破坏性的，尤其是当他们被用于伤害别人性命的时候。仇恨和贪婪让人进入到死亡和毁灭。然而这个灭族计划看到犹太人的绝望和恐惧，他们认为自己面临灭族的危机。作者也提出，为了避免误以为妇女和孩子可以幸免，经文特别强调说什么？无论老少、妇女、孩子，他们都不免一死。在哈曼的故事当中，我们看见人被仇恨和贪婪来捆锁、来绑架。而透过今天我们读了这一段经文，其实也在提醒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要避免被这些愤怒仇恨或者负面的情感所支配。不要因为人的动作、一句话，你就心理的情绪被捆绑、被影响，导致最后可能变成一位可怕的毁灭者。然而，我们如果继续的看下去，信仰、勇气和合一团结，可以帮助人去战胜眼前的困境和危机，才能够获得成功和幸福，并且能够追求一个更加美好，能够促进彼此之间和睦和平的社会。我们来默想，在整个个人跟社会的层面上面是什么因素导致人们容易被仇恨和贪婪所影响、所支配，进而导致自己的身心健康和社会稳定性受到威胁跟破坏呢？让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感谢您是给我们这个美好的生命，让我们有机会成为您的儿女，并且在您所赐的慈爱当中来成长。但是呢，我们也深知在这个世界上，魔鬼撒旦带来人与人之间的仇恨和贪婪，这样的一个负面情感常常就会把人引进死亡的境地。天父上帝，我们为着那些
被仇恨或者是贪婪所捆锁的人祷告，愿你的爱充满他们的心灵，让他们能够克服这些负面的情感，并找到自己真正的内在平安。愿你的恩典照耀他们的人生道路，让他们能够走出生命的黑暗，看到希望和光明。我们也要为这个世界的和平而稳定来祷告，愿你的圣灵降临在那一些身处战乱、暴力和纷争之中的人们，让他们能够放下心中的仇恨和贪婪，能够建立和平有爱的关系。求您帮助我们能够在这个社会上面活出您的爱和公义，成为彼此的祝福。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感谢您的收听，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与人分享。我是尤伯牧师，祝福您心中充满平安喜乐，在生活当中能够活出上帝的爱。我们下次再见哦。